没有付出真感情的女人做不到这些事。我们生活在一个快节奏的世界里，忙碌的生活被各种各样的事情填满，所以很多人对待感情的态度越来越谨慎，在做出选择之前会考虑很多事情。爱情的开始是一个人对另一个人的心动，之后爱情能否继续，很大程度上受到男人和女人的态度以及行为的影响。有些感情一旦开始了，就应该付出全部的真心以对待，付出最大的努力去维系。每个人都希望自己能够遇到一份真挚的感情，可很多人却不明白，得到是因为有所付出。有些女人对于感情的态度永远都是接受，接受男人为她做的一切，却连真心都不愿意付出。男人也好，女人也罢，他们对待感情的态度和方式其实都差不多。男人可以花心，女人也可以花心，男人可以专一，女人也可以专一。有的时候说出来的爱并不是真的，付出真正感情的人，他们的爱是可以通过他们行动来表达的。很多时候没有付出真感情的女人是做不到这些事的。没有付出真感情的女人，她不会向你分享她的生活。每个人的生活都是丰富多彩的，昨天的事情今天不会再现，明天的事情今天不可预测，发生在今天的事情可能是刺激的，可能是伤感的。有时候你会遇到一件让你格外印象深刻的事情，这个时候你往往会希望和心里重视的人来分享，让对方也可以感同身受。如果在一段感情里，女人没有对你付出真心，她就做不到把自己的动态随时和你分享。在她的心里，你不是唯一的那一个，更不是最重要的那一个。她的心事、她的烦恼、她的开心，全部都说给了另一个人听。没有付出真感情的女人，她从不会照顾你的情绪。不管是男人还是女人，不管曾经头脑有多么清醒，不管曾经有多么会出谋划策，一旦陷入爱情这个沼泽里，都会越陷越深，为对方做出自己无法想象的事情。这就是爱情的魔力。女人在彻底爱上一个男人以后，她会在很多事情上照顾男人的情绪，考虑男人的意见。她对男人的心疼程度不亚于父母对自己孩子的心疼程度。可若是女人没有付出真感情，她就不会照顾你的情绪。和你在一起的时候，她只会考虑自己的感受，不管你有多难，不管你有多尴尬，她都会觉得无所谓。因为心里没有你，所以才会对你的感受不在意。没有付出真感情的女人，她从不会包容你的小错误。相爱的两个人要想长久地保持感情不变，两个人就一定要包容。世事本来就够艰难了，如果朝夕相处的爱人还不能够理解自己，包容自己的小错误，那么不管是谁都会对感情失望的吧。爱你的女人，她愿意包容你的一切，眼里看到的也是你的优点，她懂你，所以对你的某些行为和习惯选择包容。可是没有付出真感情的女人却做不到包容你，她总是抓住你的一点点小错误就斤斤计较，总是在指责你，要求你。和这样的她在一起，你觉得很累的吧。女人选择开始一段感情，绝大多数都会付出自己的真心，他们会全心全意对待自己的爱人，爱人占据了他们的目光。可若他们没有对你付出真感情，那么不管你有多么努力，你也得不到你想要的幸福。人们常说女人应该多爱自己一些，其实男人也是一样，既然他不爱你了，就算了吧。